马上就到元宵节了，今天咱们用这个南瓜做一个南瓜汤圆吃。首先把这个南瓜给它去皮，再给它切成薄薄的厚片。水开，先把南瓜给它蒸熟。蒸熟的南瓜给它捣成南瓜泥。盆中先给它加入糯米粉，然后呢，再一点一点的加入南瓜浆。不用加水，先给它揉成棉絮状，再揉成光滑的面团。破壁机中给它倒入炒熟的黑芝麻，再加入适量的白糖，放破壁机中给它磨成粉。功能启动。再给它加入黄油拌匀。和好的面给它搓成长条，给它下成等份的剂子。团成一个窝窝，放上这个芝麻馅，然后呢，用虎口给它收紧，给它团成汤圆。水开了，给它下入汤圆。根据个人口味再来点白糖，再来点米酒。老铁们，这个是非常好吃的南瓜汤圆。如果你学会了，就给兄弟来个小红心吧。兄弟在这里提前祝大家元宵节快乐，感谢大家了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好吃吗？让我大点的。妈妈有点甜。好吃吗？